等到了他一场千年守候的爱情奇迹。一句轻问，撬动无数人的泪腺，你去接他了吗？你去接他了吗？这样一句看似平常的提问，却在社交媒体引发海啸般的共鸣。评论区瞬间沦陷，无数人热泪盈眶。不是因为剧情有多轰轰烈烈，而是因为那份跨越时空的等待，那份一语点燃的情感回响，太过真实，太过动人。这不是对白鹿与曾舜晞角色的应答，更是对每一个为爱执着的人一次温柔而震撼的回应。那一刻，仿佛所有人都成了他，在千年之后，终于等到那个他。白鹿的花如月，三婚三离，只为一人回眸。花如月不是简单的痴情女主，她更像是我们每个人在爱情里的缩影，一边清醒，一边不肯放手。3次婚姻的背后，是命运的不断捉弄，也是她不断重塑自我的过程。每次放手都在心碎边缘，每次选择留下却又义无反顾。她的等待不是懦弱，而是对那个人的笃定，就算全世界都说不值得，她也愿意再试一次。现实中，我们又有多少人在一段感情里试过低头、挽回、再失望？花如月用千年等来一瞬，我们却常常在3天就选择放弃。她的故事是勇气的代名词，也是一种温柔的倔强。热度破万就请他吃饭，是承诺还是暗藏伏笔？一句请他吃饭，在别人看来或许只是打趣，粉丝却听出了情绪的重量。在浮躁的娱乐圈，承诺太容易说出口，却鲜有人真正兑现。可这句轻描淡写的话，却在观众心中生了根。饭局是否发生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是否真的记得他说过的那句话，是否真把他放在心里。很多感情其实就败在这种细节上，说了却不做，做了却不让对方知道。而他如果真的赴约，那不仅是兑现承诺，更是对他认真以待的一种温柔证明。也许正是因为我们渴望这样的兑现，才格外动容于这份微妙的如果。白鹿不是在演，而是真情流露。很多演员演哭戏时，观众看得出他在用力，但白鹿不一样，他让人相信他真的在痛。他不是靠技巧催泪，而是将情绪一点点渗进每个眼神、每个停顿中。他不是演绎角色在爱，而是让我们看见演员在感受。这种共情力极强的表现力很罕见。正因如此，观众在他身上看到的不是高高在上的仙女，而是那个也曾在深夜痛哭、独自坚持、不愿认输的自己。他的演绎给了这个虚构角色真实的体温，也让每一个看戏的人找到慰藉。你不是一个人，爱得那么深的人还有他。曾舜晞的逆袭，从木头到万人心疼。木讷的背后，往往是情感太多，压抑太久。他饰演的白酒司，表面冷漠寡言，实则每一眼都藏着情绪的漩涡。他不说我爱你，却默默守护他千年；不表露悲伤，却用沉默演绎绝望。他的转变不是突然开窍，而是随着剧情慢慢让人看懂了他。就像现实中很多人表达方式笨拙，却比谁都用心。我们之所以心疼白酒司，是因为它代表了一种深埋的爱，不声张，不张扬，但从未缺席。它的反转不是技巧的突破，而是情感的爆发。沉默中的深情才最让人动容。深夜现身，现实比剧情更甜。凌晨3点，他悄然出现在片场，没有任何官宣，没有媒体提前预热，甚至连合照都显得克制低调。这种方式更像是一个朋友的关心，还是一个默默守护者的到场。每一个认真为他人庆生的人，心里都有一份不言而喻的在意。而他不是大张旗鼓的宣布，而是选择用行动替代语言。白鹿没晒出蛋糕照片，只是发了一句温柔感谢。但网友却纷纷猜测那天蛋糕的来处，留言区都在刷，是他送的吗？这一幕比任何营销澡堂都更真实，因为它保留了余地与想象，让人更容易沉浸其中。现实中，我们或许不曾遇到这样的深夜守候者，但这份被记得的仪式感，是无数人心中最渴望的一种浪漫。短视频平台的浪潮，剪辑师的狂欢，观众的泪点。一段又一段剪辑视频在平台刷屏，BGM 响起时，仿佛带你重返那句你去接他了吗？
每一帧慢动作都像一次心跳加速，每一个回眸都掀起情感波澜。剪辑师们像诗人，用时间轴讲述他们心中的版本。观众评论说，明明已经看过了几十遍，但每一次都还是哭。这是因为在他们的对视中，我们看见了自己失而未得的爱情，看见了那段未曾开口的告白。短视频不仅记录了名场面，更是为我们提供了情绪释放的出口。哪怕现实太冷，生活太快，那些片段就像是灯火，在灰色日子里点亮片刻温柔。我们不是在磕 CP， 而是在他们身上找到关于爱、关于希望的一丝回音。而每一次点击播放，都是一次对深情的致敬。他们的关系是模糊还是确认？他们的关系没有一句明说，却总能让人心中泛起涟漪。生日惊喜、片场探班、微博互动、眼神交汇，每一个细节都精准踩在意的界限上。这种模糊而不暧昧，靠近却不越界的相处方式，让人既忍不住猜测，又舍不得戳破。他们像是现代人爱情的一种象征，不再张扬，不必宣告，而是在重要的时刻悄然出现，彼此铭记。这也正是现实中很多人所经历的一段不确定的关系，一个默契的陪伴者。他们用刚刚好的距离演绎了无声胜有声的深情。我们感动，不是因为他们说了什么，而是因为他们在彼此人生的关键时刻从未缺席。这种沉默里的重量，比任何我爱你更让人心动。为什么我们如此着迷？这段故事为何让人如此上头？因为它精准击中了现代人内心深处最柔软的部分，对真情的渴望。在这个快节奏的社会，爱情越来越功利，人们越来越害怕等待。而花如月的坚持，白酒丝的隐忍，就像一道光，让人重新相信有一种爱是值得穿越千年的。我们羡慕他们，不只是羡慕他们在一起，而是羡慕那种被坚定选择、被默默守护的感觉。我们也曾等过、错过、犹豫过，所以当看到他们的命运交错与重逢时，那种心疼，那种羡慕会混成一句话：要是我也能遇到这样的人就好了。他们的故事是一种理想爱情的投影，更是一份对我们内心深处未曾熄灭的信仰的唤醒。也许真的有人会为了你逆光而来。如果是你，会等他1000年吗？我不知道我能不能等1000年，但我知道如果值得，我愿意试试。这句话是某条热评中点赞最高的一句。而你是否也有这样一个人？或许他现在还没来，或许他就在你身边，你没发现。但没关系，只要你还愿意相信，爱是值得的，就已经足够。最后的感谢与邀约，感谢你看到这里。如果你也曾因花如月落泪，因白酒丝心痛，或因他们的每一次对望而悸动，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感受。你的一次点赞，一个评论，是我们继续创作的最大动力。别忘了关注我们，我们会继续为你带来更多令人共鸣的爱情故事，更多打动人心的真情演绎。我们下期再见。